科大校友，我的师兄，您的师弟曹原火了。那我当然听说了，在魔法角度下，石墨烯超晶格中的半充满关联绝缘体行为，在魔法角度下，石墨烯超晶格中的非传统超导性。然后呢，有很多自媒体啊都在疯狂的报道这件事，来感受一下这个画风啊。刚刚这个中国人一记神操作，竟解决了困扰全球百年难题，全球震惊。而他究竟有多点气，你可能想都想不到。哎，许多人来问我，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其中呢，包括我非常尊敬的前辈朋友，中国科学院的院士、著名地质学家李曙光教授。刚好啊，曹原师弟的这个研究呢，跟我的专业比较接近，我大概就可以向公众解释一下，来解答一下李曙光老师以及诸位朋友的疑问。首先，你可能听说过世界上有样东西叫做石墨烯。学过初中化学的人啊，应该都知道石墨的结构，它是一种碳的单质，是由一层层的这个碳原子的平面层叠而成的。石墨烯呢，就是这个单层的石墨。哎，听起来很容易理解是吧？但是呢，在很长的时间里边，人们并没有这么说石墨烯了，大家只有石墨啊。直到2004年，才有两位科学家叫做 Gim 和 Noel Slob， 他们用一种神奇的办法制备出了石墨烯。什么办法呢？哎，我知道，用胶带撕。说对，就这样。他们用这个胶带撕出了一个诺贝尔奖，他们得到了2001年的诺贝尔物理学奖。然后呢，有了石墨烯之后啊，大家就已经发现石墨烯呢有很多优秀的性质，比如说它的强度比钢铁还要高，它的导电性比铜还要好。但是呢，这次曹原等人的新成果啊，就更加令人脑洞大开了。他们发现石墨烯可以超导。石墨烯超导，这是一个新的组合。那超导是什么？超导就是电阻为零咯，就一般的物体啊都是有电阻的，电流呢就会导致发热，这样就会损失能量了。但在超体当中呢，电流就不会转成热能，所以这个电流啊可以无限的持续下去。你想想看啊，假如你的导线都不损失热量了，那这个世界会发生多大改变啊？目前呢，所有已知的物质啊在室温下面都是不超导的，但是有些物质呢，当你把它的温度降到一定程度的时候，它的电阻就会从一个有限值突然降成零了，也就是说变成超导体了。这是一个突变，不是渐变。这个突变的温度呢，叫做超导转变温度，是超导研究当中啊大家最关心的一个量。哎，一个有趣的事实是，人们还无法预测哪些物质会超导。实际上，很多导电性很好的物质是不会变成超导体的。比如说铜，在室温下它们电阻就很低了，但是你无论把它温度降到多低，也从来没有看过它们变成零。反而是一些呢在室温下导电性不太好的物质，比如说水银，也就是汞，它在低温下可以变成超导体。那么目前这个最高的超导转变温度是多少呢？回答是-135摄氏度，在常压下边啊，它对应的物质呢是某种铜氧化物。哎，这有个小小的知识点，我们现在要说一下，对我们后面的叙述很有用。就是大家平常啊都用的是那个摄氏温标，但是呢科学界更加喜欢用绝对温标，或者叫做热学温标。它的定义是把这个零下的 273.15 摄氏度定义成绝对零度，在此之上呢每一度的间隔都跟摄氏度相同。那么这个绝对温标的它的单位呢叫做 Kelvin， 简称是 K。 所以刚才说那个零下135摄氏度大概就相当于138 K。 哎，那为什么绝对温标比摄氏温标好用呢？因为大自然不会出现绝对零度以下的温度。哎，我们再次强调一下啊，室温超导还从来没有实现过。科学界啊经常把这个同样化物的超导呢称为高温超导。但是呢你千万不要被这个名字欺骗咯。这个所谓高温的意思是说它超过了液氮的温度，也就是超过了 77K。 那我们的室温呢，室温大概是 300K， 也就是说它离室温还远着呢。请大家一定记住啊，在超导这个领域里边，室温比高温要高。你可以把这当成一种魔幻现实主义的语言。但是呢这个名称是个小问题了，无论你怎么称呼呢你都不会改变这个现实世界运行规律啊。真正让人头疼的是铜氧化物的超导原理呢到现在还是如坠云雾之中。那你问那些传统的物质它是怎么超导的？哎，对于这传统的简单的物质呢，我们已经给出一个解释，叫做 BCS 理论。 BCS 这个名字什么意思呢？是它的三位提出者巴丁、库珀和史瑞佛他们三个人的首字母缩写。这三个人呢获得了1972年的诺贝尔物理学奖。但是啊，在这个 BCS 理论框架之内呢，超导转变温度是很难超过 40K 的，也就是说我们没有什么搞头了，不要说室温，你连高温都实现不了是吧。但是呢到1986年有两个科学家叫做 Bernard 和 Muller， 他们发现了新的超导体系，就是这个铜氧化物。
这个东西可以高温超导，所以啊，这个领域迅速就成为了最火热的物理学研究热点，他们就获得了1987年的诺贝尔物理学奖。然后在实验方面呢，全世界的实验物理学家就开始一种疯狂的热情，夜以继日的开始尝试铜氧化物的各种元素组成和它们的比例，就好像做排列组合似的。这种做法呢，经常被比为炒菜，因为炒菜就是做排列组合嘛。然后啊，经过这种地毯式的搜索，他们果然就找到一些超导转变温度很高的体系。典型的例子呢，一个是异倍铜氧，这是四种元素名字，或者是毕斯盖铜氧，这是五种元素名字。在这个过程当中呢，这个炒菜过程当中呢，我们中国的厨师啊，也就是中国的科学家们，他们也做出了很大贡献，比如说朱金武和赵龙先等人。我们中国人确实很擅长炒菜哦。但是啊，在理论方面啊，这个铜氧化物超导机理就完全搞不清楚了。我们唯一可以肯定的是，不是 BCS 理论。哎，你想想看啊，全世界最聪明的理论物理学家，大家经过30年的艰苦努力，却仍然是众说纷纭，莫衷一是，没有一个人能够解决问题。这是一个多么神奇的领域啊！好，现在我们可以说回到曹原等人的工作了。那他们到底搞了些什么呢？这个石墨烯超导，它到底又意味着什么呢？以前啊，对于石墨烯研究呢，真的都是单层的石墨烯。但是最近啊，就有理论家预言了，说如果你取两层的石墨烯，然后让它们之间偏转一个小小角度，大概1.1度左右，那就有可能出现一些新的性质了。虽然理论上还不能确定到底是什么性质。那么曹原等人做的呢，就是这么一个实验。他们发现啊，在这个偏转角下面，双层的这个石墨烯体系呢，就表现出了惊人的性质。所以他们把这个角度称为魔法角度 （Magic Angle）。那什么样惊人的性质呢？有两个。第一个惊人的性质是这个体系成了莫特绝缘体。什么叫做莫特绝缘体啊？莫特是一个人的名字，他是1977年的诺贝尔物理学奖得主。而这个莫特绝缘体呢，指的是这样一种体系，就根据那个最基础的导性理论，它应该是个导体。但是呢，又由于某种超越了基础理论的高级的因素，它实际上却是一个绝缘体。那么这种所谓超越基础理论的高级因素呢，就叫做关联 correlation， 它实际指的是电子之间的瞬间的相互作用。我们更具体的解释一下，在莫特绝缘体当中呢，平均每个原子都有一个价电子。价电子，初高观众可以简单的理解为原子最外层的电子。说得好，学过化学人就是不一样哦。但是呢，这些价电子之间啊，它的排斥作用很强，所以如果你要让两个电子同时出现在一个原子上面，整个体系就会付出非常大的代价，大家谁都不愿意干这个事情啊。结果是呢，每个电子只好待在一个原子上面，就像一个萝卜一个坑，谁也不能动了。就是说大家卡位，卡得太成功了，谁也不能动，所以整个体系啊就成了绝缘体，就是一种交通堵塞嘛。我们来回顾一下曹原他们那第一篇论文的标题。在魔法角度下，石墨烯超晶格中的半充满关联绝缘体行为，它实际上说的就是这个体系在关联的作用下变成了莫特绝缘体。那第二个惊人的性质呢，是这个莫特绝缘体呢，在一定条件下又会变成超导体了。什么条件呢？加个门电压向这个体系当中注入电子。这就是那第二篇论文的标题，就是在魔法角度下，石墨烯超晶格中的非传统超导性。那曹原等人就做个实验就测出来了，这个体系的超导转变温度是 1.7K。 这样的体系，这两个性质为什么惊人啊？是因为但凡了解超导的人一眼就可以看出来，这有典型的铜氧化物的行为。许多铜氧化物就是这个样子，它本身呢是一个莫特绝缘体，但是你如果通过掺杂这些办法改变它的化学组成，往里加入或者拿走一些电子，你就改变掉了原来那个一个萝卜一个坑这样的僵持的局面，它现在就变成超导体了。绝缘体和超导体相距的如此之近，这就是高温超导一个典型的表现。哎，现在我们可以理解啊，曹原等人的工作它重要性到底在哪里了。这个超导呢只有 1.7K， 它本身呢是没有使用价值的，但是它给铜氧化物的超导提供一条全新的线索。著名的理论物理学家1998年的诺贝尔物理学奖得主 Robert Laughlin， 他又认为这给出一个令人目眩的暗示，就是铜氧化物的超导性呢一下就是简单的，它只是不容易算准而已。我们现在还不知道这个双层石墨烯呢和铜氧化物的超导机理啊是不是真的相同的，也不知道铜氧化物的性质啊是不是都会出现在双层石墨烯当中。但是啊，这些实验的结果呢已经给我们足够理由让大家来谨慎的庆祝一下。所以拉夫林说，为了理解铜氧化物，物理学家已经在黑暗中摸索了30年，我们中的许多人认为有一盏灯刚刚被点亮了。
实际上呢，我有一些理论物理学的朋友指出啊，这个高温超导呢之所以难以理解，核心的问题之一啊，就是物理学的绝大部分计算都是基于微扰展开的。哎，什么是微扰展开呢？就像这个样子，你要计算一个量 a， 然后你把它写成一个无穷级数 ，a 零加 a 一加 a 二加 a 三等等等等，然后每一项都比前面更小。假如这个级数收敛的足够快，那么你只需要去前面的几项不就可以了吗？这样就可以使问题得到极大简化。确实，对于很多问题，这招都是非常管用的。但是呢，对于同样耗过高温超导啊，微扰展开这一招啊，已经被证明是条死路了。它已经经过30年，证明它确实不行。你如果真的要理解同样耗物啊，你就必须发展一种非微扰的计算方法，这就是一个巨大的挑战了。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呢，即使双层石墨烯跟同样耗物非常相似，但是也不见得立刻能带来多大的帮助。如果你的基础理论没有突破的话，那么有一个体系哦，我理解不了，那么你再给我3-5个类似的体系，我不还是理解不了吗？哎，就是这个 feel 啊，质子呢可以干的事很多了，它不但可以封锁你的粒子物理那个最最基础的，它封锁你的凝聚态物理学的基础理论，这样可以让你半死不活。三体教。现在我们可以理解了，像很多自媒体传言那样啊，什么这个中国人一记神操作，竟解决了困扰全球百年难题，全球震惊，诸如此类啊，这样的宣传呢都是夸大其词的。孟子说。有不虞之欲，有求全之悔。我们应该实事求是，既不要捧杀，也不要棒杀。最后，我们再来探讨怎么看待曹源同学。曹源呢，是科大201级少年班的师弟，他跟我一样啊，都是14岁上的科大。他的学习成绩和科研成绩呢，都是非常出色的。我在这里衷心的祝贺他和祝福他，也非常高兴他为我国以至于全世界的年轻学子做出一个很好的榜样。不过呢，他毕竟还很年轻啊，正在成长阶段，而且按照学术界的惯例啊，这样成果最大功劳是归于谁呢？是归于这个论文的通信作者，也就是他的导师，麻省理工学院物理系的副教授 Pablo Gerardo Herrero 教授。然后呢，才是 D 作者曹源，然后呢是论文的其他的若干位作者。大家不妨看一看啊，这论文呢有好多作者呢，其中也有中国人哦。我们要注意啊，作为学生的成果再多呢，跟作为一个研究负责人的成果还是两回事。一个人在学术界能够走得多远，归根结底的是取决于他作为研究负责人的能力。所以呢，我希望媒体啊保持专业性，不要只想炒作自己，而应该多为活生生的人着想，不要过多过早去打扰曹源同学，让他保持平常心，在正常的环境里面成长。这是一个专业问题，也是一个功德问题。说得更直白一点啊，我希望媒体呢对于年轻学子采取一种保护性低调的态度，对科学的宣传要高调，对个人的宣传要低调。今天我希望大家最关心的不是这些俗世的争吵喧闹，而是科学本身独特的魅力。一个久攻不克的经典难题，通过另外一个领域里面看起来好像完全八竿打不着的研究，获得了新的线索，重新燃起了希望之火，暗示着我们可能面临一个简单而出人意料的答案。这不是非常神奇和美妙吗？正如李政道经常引用的杜甫的两句诗，既推物理，须行乐，何用浮名，伴此身。